生于北京的王菲很小的时候嗓音就天赋异禀，14岁就被选入中央电视台银河少儿合唱团。童年的王菲就已经开始掩盖不住自身的光芒，毫不夸张地说，会是现如今华语乐坛歌手中起点最高的一个。今日53岁的王菲一身尼姑打扮现身南方的某座庙宇中，从网友拍摄的画面不难看出，王菲一袭深灰色服饰，头顶黑色坠耳帽，脖子上围着一圈红色围巾，朴素中透着一丝清心寡欲，尤其是身处古色古香的寺庙中，让人很难将眼前这个虔诚的佛教信徒与歌坛天后王菲联系起来。毕竟舞台上的王菲还是很耀眼的。其实了解王菲的粉丝应该知道，王菲信佛不是1年2年了。近日某知名内衣品牌官宣代言人和天后王菲续约。根据港媒报道，这次该品牌再次和王菲签约，竟拿出了3000万的广告费。广告大片中，只见她身穿浅色浴袍，露出一片白皙皮肤，五官依旧清秀，一头干净的短发为她增加了几分青春感。